今天这天气太棒了，这么大的太阳非常难得，今天要洗点东西了。在农村下地干活，这鞋穿两天就脏，本来前两天要洗了，但是天气不好，今天太阳非常的大。哎，这什么东西？这么多！哇，这么一大串野果子，小时候经常吃，酸酸的。大家有知道这是什么吗？有知道在评论区给我留言。小的时候经常吃粗粮，现在长大了呢，很少吃了。今天突然间怀念小时候，今天做点粗粮吃。
其实要是吃酱猪粮就好了，我感觉味道真的特别的棒，超级好吃的。看一下这鸡蛋糕还嫩呢，我最喜欢吃这种鸡蛋糕。皮儿薄，馅儿大，皮这么薄，里面馅儿很满。